子下大暴雨了，电闪雷鸣的。这雨下的舒服啊，好久没有下这么大的雨了。本来还有点担心这家伙被吓到了，怕他到处乱窜，所以才出来看一看。没想到他倒在这儿睡得挺安详的。这也是心大呀，咱们去看看他。这又是暴雨又打雷的，你这还睡得挺香啊。头都没了，嘿嘿。这家伙睡得也太死了，都靠近他了，他还没发现我。这是什么？好像是他吐出来的。天天到处捡东西吃，吃了消化不了的。我就说怎么晚上喂他不吃呢？原来他吃了这玩意儿，消化不了还知道吐出来啊！小伙子，嘿嘿嘿，才发现我呀啊！我都来了好久了，还好我不是坏人呀！我要是坏人，早就把你抓跑了。你这睡的，下这么大的雨都能睡着，比人都睡得沉呀！去洗啊！一直叫。这棉花糖就不一样，听到外面打雷他害怕，非要人出来陪着他。这家伙，这么大的雨，刚好洗地。这地上全是鸭屎啊、鸟屎这些东西。拿去油，给你扫过来了。嘿嘿，他害怕又不敢出去，又想玩水。来呀！天亮了，水也干了，被这鸭子吵了一晚上，真是服了他了。第一次遇到打雷下雨都怕的。无敌也出来造来了，发现没有？它好像又长漂亮了一些，背上这个颜色越来越好看了，就是这个头吧，还是一如既往的黑。这嘴跟个小马达一样，一直哒哒哒的哒个不停。看吧，它的背上就像一幅水墨画一样。它这个颜色到底叫什么呀？我也不知道。再看看这小伙子，一副没睡醒的样子。这大清早的还有起床气啊，还没有彻底醒过来。